到这个男人学习，哇，人家是帅气英俊高大英挺，然后呢他本来唱英文歌的，知道被一个制作人抓来唱中文歌，甘不愿唱更迷人，所以他很红很红，这位男的巨星，而且在歌坛上面呢，在他留下的历史啊，都是美名啊，那个得奖无数。然后呢，而且他在台上一天呢，他的党数全部都是满党，人家也是高头大马的啊，常精神奕奕的出去表演。但是有一天，这位巨星突然觉得我不想唱了，砰！你知道吗？什么狗仔队，什么什么八卦杂志，再厉害，发现没有一个人拍到过刘文正。哦，这位巨星，他呢，这首歌好久没听了。他是巨星，是说唱的巨星，这是伟大的情操，果断的决心，蔡姐是绝对不许的。我今天要为各位演唱的刘文正的歌呢，真的是千挑万选，这是两岸三地都喜欢他的这首歌，我也第一次演唱，希望大家多多的包涵。尤其刚才这个这一段两句话，真的把我干到一半，我回到跳楼的准备，干回去啊！这首歌呢，光是节奏就跟刘文正的性格一样，充满了神秘感。You see me